也如此，有些传道人更是如此。所以我就懂了，原来传道人如此，教出来的信徒就是这个样子。你要怎么样吗？走一条路，哎，李牧师，我要当你们火场，真的是很辛苦。我说为什么？你们这火场，你们这土城附近神坛寺庙好多啊。我说这今天没有，我知道很多，可是今天他们没有办什么活动庙会，没有堵住你的路，应该还是很容易讲。不是啊，我看到那一个神坛，我赶快奉主的名啊，洁净宝血遮盖，赶快绕一圈。走到那里，哎呀，又是一间庙，赶快走，赶快绕，奉主的名洁净宝血遮盖。我绕个，结果看到两个，我也不知道他是和尚还尼姑啊，在那里托钵要钱。我说这种菜市场常有啊，尤其是逢年过节更多啊。好，那他说我要赶快奉主的名啊，遮盖。我说你在讲主的宝血遮盖，涂抹是吗？主的宝血是洗净我们的罪。不是在洗那些偶像尼姑和尚，不是洗那，是洗净我们的罪啊。然后这个有什么好？不行啊，这不洁净啊，这个鬼到时候会跳进我的身上。有的人讲了一大堆，所以我绕了好久才到你这里来。所以我今天迟到，请你要理解，我这是不得已的。所以你要每一天祷告求主的宝血来涂抹你们活水塘啊。我说我想一直犯罪就需要主的宝血来涂抹，如果没犯罪，到底有必要吗？是不是？你不要把主的宝血当作杀虫剂，专门在杀那些蚊虫啊，在杀那些什么？你把恶魔给你当蚊虫，然后你把主宝血当杀虫剂喷他们，不用这个样子嘛，是不是？好，那弟兄姐妹，我要讲是什么？没有一个认知，主与我们同在，主不是胜过万有，比万有都大吗？那你到底在怕什么？为什么你看到这些所谓的什么寺庙啦、神坛啦、偶像啦，那些出家人啦，你要怕得不得了，好像老鼠看到猫一样。其实现在老鼠有些也不太怕猫因为很多猫是宠物猫啊。应该说猫看到老鼠一样啊，好像也不恰当，我也不知道怎么形容。现在动物都已经搞得很混乱，跟以前不太一样了。弟兄姐妹，我们要讲的是什么？我们要讲的是，在21世纪。尚且有许多的基督徒，甚至传道人，是认为上帝以外的那些神、那些邪灵鬼是可怕的。那我们往前推到3000多年以前，当时的以色列人害怕埃及人的神，你会不会再觉得很奇怪、很诧异？完全不奇怪，完全不讶异。21世纪的基督徒都有这个样子。在那时候，他们对上帝的认识不够的状况下，其实他们会害怕埃及人的神，很正常。可是上帝既然要救赎以色列人，要彰显他是至高无上的独一真神，那些埃及人所信的神根本不是神，不过是偶像，不过是人想出来的。纵使他有一些灵异的事情发生，那也是邪灵的作为，不是神迹。上帝要摧毁这一切。上帝要让你知道，他才是独一的真神。上帝要让你知道，没有任何力量可以跟他抗衡，再大的力量，在他面前不堪一击。所以用这10灾来攻击埃及人，这是什么意思？如果上帝要救赎我们，上帝要摧毁我们所相信的一切，除了父子圣灵三位一体全能神以外，一并摧毁。如果你心中依靠的是钱财，你说主啊，我依靠你，一无所缺，不过只要再给我个5000万，我就可以好好过我下半辈子，不再任何惧怕了。如果你需要再5000万，才可以让你生活无所惧怕，那么这5000万会成为你的偶像，神要把它摧毁。如果你说主啊，我身体有一些疾病，很不舒服，如果你能够医治我的疾病，让我身体健康，我会更加感谢你，我人生就无所忧愁。你要健康，健康常常会变成你的一个偶像，把它摧毁。或有钱，或没钱，或贫或富，或健康或疾病，你不能违背一件事情，上帝才是我们的依靠。有人靠人际、口才、学历等等，上帝为了救赎你，脱离这一切的捆绑，他要将你所相信的、所依靠的那一切，把它摧毁掉，目的让你知道，上帝耶和华 I am who I am， 神就是神，只有神才是神，
不是神的就不是神。弟兄姐妹，知道我这句话的意思吗？就是说，只有上帝耶和华才是神，上帝耶和华以外的，通通不是神，你不能够依靠他。那你说，牧师，那所以我们要把身体搞得很烂，然后把钱都丢掉吗？不是的，这些东西可以保留，但是我常讲一句话，一定要记得，钱财也好，你的能力也好，你的人际关系也好，你的身体健康也好，这些东西是让你用的，不是让你靠的。用的跟靠的一字之差，差别在于上帝是你心目中的独一真神。钱财、你的房地产、你的口才、你的学历、你的能力，可以很好，好好去操练，不错，钱好好的去赚，人际好好的去拓展，都可以。但是你始终要心里有个很笃定的信念，这些都很好，我会去发展，但这些都是让我用的，不是让我靠的。我唯一可以靠的只有上帝耶和华，主耶稣基督，保惠师圣灵，三位一体，全能真神。我唯一可以靠的是三一神，除此之外都不是让我靠的，除此之外都是让我来用而已。上帝让我用而已。如果你能够到了这个地步的话，你就是真正的全然依靠上帝，上帝的各种作为就在你身上彰显了。在上帝救赎以色列人身上，人可以救什么？人可以做什么？这段经文描述当时上帝要用10灾攻击埃及，特别强调一件事情，就是最后一段经文，摩西、亚伦与法老说话的时候，摩西几岁？亚伦呢？83岁。什么意思？我们要知道，上帝在造人之初，亚当夏娃的时代，洪水之前，人的平均寿命是900多岁，对不对？洪水之后，人的寿命大幅的降低。在亚伯兰时代，人的寿命大概是150岁到200岁之间，大概在这个范围里面。到了摩西的时代，人的寿命几岁？70岁到80岁而已。所以摩西写了一首诗，记在诗篇90篇，其中第10节讲到：我们一生的年日是70岁，若是强壮，可到80岁。所以摩西的这首诗见证了当时人平均寿命是70岁到80岁之间，70岁是普遍的，80岁是特别强壮的。所以圣经特别强调摩西跟亚伦的年龄，是要告诉我们一件事情：他们老了，他们的时间不多了。2个老人怎么有办法斗赢一个统治埃及王国的法老呢？摩西、亚伦2个老人斗不赢的，那怎么办？有什么关系？2个老人家斗不赢，还有上帝在啊，上帝可以呀。所以摩西、亚伦唯一可以做的是什么？就是照上帝吩咐的去做。上帝对摩西说一句话，来，我们要一起来读嘛。第2节，7章2节第1句，好，翻到了吗？翻到，我们一起来读北请。凡我所吩咐你的，你都要说。好，到这里就可以了。第1句，上帝叫他们做一件事情，凡我所吩咐你的，你都要说。所以他们只要把上帝要做的事情，上帝想要说的话传出去就可以了，剩下的是上帝的事情。你想想看，如果上帝说摩西、亚伦，我要在埃及降临10灾，你们去负责处理。第1灾，我要让埃及所有水都变成血，去做吧。摩西、亚伦做得到吗？要找一大堆动物，再把它牵到尼罗河的上游，然后宰杀了，把血放下去，快宰不到几只。第一个，他们也没那么多财产啊，可能就破产了。好，摩西可能回到他岳父家里，把他养的羊全部牵过来，一只一只的宰杀，一直的放血。可能尼罗河的水啊，还没涨红，埃及人不会抗议，可能他太太跟他岳父啊就过来打他了。我这么多羊，你全部把我宰杀了，怎么可以？做得到吗？做不到啊！好啊，我们再说下一章，让埃及遍地都满了青蛙，怎么做？叫2个老人家到处抓青蛙来放啊！去哪里抓？青蛙可能跳得比那老人家还快，可能他一个不小心，哎，我腰骨闪到了，很麻烦。上帝，我要请假3个月，做得到吗？如果上帝说摩西、亚伦去执行10灾，做不到。但如果上帝跟他说，摩西、亚伦告诉埃及人，我要降10灾，第1灾，血要变成水，不，水要变成血，就这一件事情，做得到吗？做。
做到。后来水怎么变成血，不用管，那不是你的事情。摩西亚这不干你的事，把话讲出去就好，后面就是我的事情。只管讲我的话，后面全是我的事。所以我们可以了解，救赎降十灾是神的工作，人做不来，人只负责传达上帝要我们传达的话就够了。在10几年前，将近20年前，那时候我有一次去到韩国的时候，那么在小组里面这个韩国的牧师带着我们的小组跟我们分享他们的一些服事牧会的经历。那么这位牧师说，当时他从神学院毕业的时候，他充满雄心壮志，一定要去开拓一间全韩国最大的教会，要把他在神学院的所学全部施展出来。那他就去开拓了，结果开拓不到半年的时间，他教会还是没有人寥寥无几，就是只有少数那几个人在聚会，而那几个人还是他们会移民出来的，而且比以前更长，因为有些人就干脆回到我们会说，我们再跟你开拓，实在是没什么前途。他想我该怎么办？然后他们的财务收入业绩减少等等，他不知道该怎么办。他说我已经把神学所学的用出去，怎么大家平民是人？平民是上帝呼召的，平民是总会派出来的。我那些学长学姐，我那些同学就做得这么成功，我就做这么失败。我神学院的成绩都比他们还高啊！我到底是哪里出问题？然后他就去找他的老师，他老师说：“是神呼召你，不是我呼召你的。你来问我，我怎么知道？”他说：“老师，那我该问谁？那你在为谁工作？上帝，那你去问他，你不要来问我。”他说好，我去。他就到了祷告山去，在那里连续禁食祷告3个月。他跟他们教友说：“我要上山祷告3个月，这3个月内你们回母会去聚会，3个月后你们再回来。”而3个月后他回来了，他就说：“我只做一件事情，我只讲上帝要我讲的，后面的事情上帝负责，因为我过去仗着我在神学院学过了太多的东西，所以很多事情我抢在上帝前头，我去执行，结果整间教会是我在做事，上帝没有插手的余地，所以才会有这种光景。现在开始，我只做一件事情，我讲道，我讲上帝要我讲的，所有事情神叫我。”